来都来了啊，下去游一圈。今天不游那么远了，因为水凉，天气也凉。今天北京阴天。游完了，今天游了一半的距离，水挺凉，水和岸上的温度几乎一样吧。不知道北京现在多少度？可能今天最高气温18度吧。水反正是比昨天的凉多了，我估计今天是最后一次游泳了。今年不来了，因为确实水太凉了，有点扎身上。好，现在换衣服了。游泳场明年见了啊！看这儿这老外，刚测水温是20度，岸上是15度。但是等你游完泳上来的时候，就感觉水温跟这个上面的温度是一样的。现在感觉特别冷，关键是那个水啊，它扎你的手和脚，就那种凉透了的那种感觉。一下水，反正是有个80来米就能缓过来，确实就冻透了，感觉那个脚就比较僵硬啊。哦，这会儿有点下小雨滴的，不管它了，爱下不下吧，反正我游完了，回家，拜拜。